今天啥也别说了，啥事也不干，就必须把这事办了，这可是要命的事。对，必须得洗了。他吧睡觉就容易打呼噜，而且这几次哈总是把自己给憋醒，就是憋得喘不出来气的那一种。头2天睡觉睡到半夜，一下午给我憋醒了，哎，憋得我这上气不接下气，哎呦，一点点气息都没有那种感觉，太难受了。这次必须得看看你。那你幸亏还没喝酒嘞，你要是喝酒的话，那在不知道的情况下，不更严重吗？那迷迷糊糊的一下能过去。呀，你看这皮鞋都穿上了，人靠衣裳马靠鞍，你看这一穿，跟个新郎官一样。还行吗？这身材好看，好看。医保卡拿了吗？拿着嘞。俺媳妇这一打扮也不孬呀。要人有人，要个有个不？那漂亮很了。苗条淑女不？走走走，别调侃了，你也别夸我，我也别夸你了。要打呼噜，有人把自己给憋醒，挂哪次？已经挂好号了，耳鼻喉科10块钱，现在去找医生咨询一下。这人等候了。68号，现在到64号了，前面还有4个人。对，等会儿呗。我有时睡觉的时候，有人把自己给憋醒，打呼噜，打呼噜憋气。对，这正常的呼吸，我也有点憋。这是睡着睡。晚上睡觉侧着醒睡，你不打炕，你脖子也不侧，他们那个炕挺短，你得过敏鼻炎，鼻炎就得回来。那他这个还用动手术呗？你得做个水平检测。他这属于是呼吸暂停综合症，要做一下这个520块钱，还挺贵。单子已经开好了，现在去找个医生问一下，然后去给他做一个睡眠检测，检测一下他睡觉打呼噜程度到几度了，然后再看看需不需要做手术，还有他睡觉的过程中会不会缺氧，看一下达到几度程度了。哦，先交上钱，然后搁这注意一下，检测一下子睡眠是吧？哦，那行那行，哦，我提前先吃完饭我就过来，好吧？咱现在先回去吧，等会儿我自己过来。5点半人家上班，我在这先吃完饭我在这睡一觉都说，然后等下回去盘好线。没想到做个这个检查还挺麻烦的，还得等一夜才行。到晚上的话你自己来，我搁家里边我得看着小屋。对，检查一下我也放心了，有时候睡个觉夜里我都担心。对，你光怕担心睡觉把自己憋过去了。人家医生不是说了吗？你睡觉时候侧身睡，你都喜欢平着睡。哎呀，睡着之后谁也知不知道换什么姿势了。人家都说打呼噜是脖子粗，然后扁桃体肥大，他这个检查一下也没事，是吧？对，都正常，就是有点鼻炎上面。对，人家说他有点鼻炎，你可能是鼻子憋的，然后你喉咙张开，就喉咙这个叫什么吹，他说的也挺正常的，对吧？一切正常，就检测个睡眠呗，咋整？自从睡觉打呼噜被憋醒哈，他天天在那个网上搜，看人家好多憋着窒息那种，他就害怕了，所以说要赶紧去看。然后晚上的话你自己再过去吧，我在家里面看孩子。现在呢，我就接小四蛋放学去。行啊，你回家看小屋去。好嘞，好嘞。俺们家小四蛋正好幼儿园也该放学了。原来是这个。买一个果冻呀？行，拿着吧。大三，老师说你表现越来越棒了，是不是？嗯。老师给我的电影票，你得带我看电影去。我看看电影票。好的，回头等到星期天妈妈带你去行吗？你现在得带我去。这个现在还不能看呢，就弄成这个样子。啊，这不是检测睡眠这个，这是包上了。我给你拿了点吃的，有水还有面包啥的，你晚上你吃吧。要你要忙的时候还是俺媳妇。那必须的呀。今天晚上你就好好的睡个觉吧啊，小屋不用你操心了。那我在这睡觉，我这不都睡不着嘞。哎，没事，你只要是安安静静的想睡就能睡着。你可看着我小屋。哎，放心吧。我小屋不在我跟前，我也真有点难受嘞。那我给你抱来，你搁这搂着。不方便哟。你咋这么开心呢？啊？爸爸高不高兴？高兴。看爸爸咋的？啊？你看爸爸，你看爸爸脸上。哇。爸爸，你都变成机器人了。那你害怕吧？害怕爸爸。媳妇，你给我拿充电器了呗？我没给你拿充电器啊，我给你拿了一个大面包。你不是喜欢吃午餐肉吗？给你拿午餐肉，还有这个水杯，一次性杯的，你倒这里边喝啊。行。你晚上可别憋着你了，这旁边没人。我先倒好水准备好。啊，行，觉得嗓子不舒服，你赶紧喝水哈。行。那我带大森赶紧回家了。行，你快点回去吧，家里还有孩子。大森，快走了。我大森。哎，拜，走吧。俺走了，你早点睡吧。行，你开门慢慢的。啊，我知道。走吧。走了哈。走。赶紧躺下吧，哎呦，真跟个机器人一样。